经过师父带徒弟的，他不懂生命的实现，不懂生命是真正的对自己的体内的 DNA 基因要进行一个深度的改造，才能够完成你这一生的使命，否则你就是个凡夫俗子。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它是大雅之堂的学问啊。所以以前的人什么人才可以学得起？所以我们都知道中国有一个口诀叫穷学什么，穷的人学什么你们不知道，哇，太吃亏了。要你们新加坡都很有钱嘛，所以你们不知道穷学什么。哎，在我们中国都知道这个口诀叫穷学文富学武，穷学文就是你因为你家里穷，所以你赶紧去学那个什么文化，然后去什么求一个官好贪污，然后就发家了，然后就致富了，然后就穷学文啊。人家真正的说家族很殷实的，都在求长生不老，都在求生命的解脱。所以他要去学武功，武功功夫在中国分两大类，一个是外功，身体倍儿棒健啊健康，然后一个是内功，内功是什么？长生不老啊，然后神仙手啊，就是不单是这个富的人，富裕起来的人在学这个东西，那么还是什么皇帝都在学。说秦始皇三次东巡，我是山东人，他跑到我们那儿去了啊，从陕西，他坐的什么车去了？不是开着飞机去的，你们不要以为说很容易吗？那两个小时到你山东，赶着马车去的啊，从陕西跑到山东去找长生不老术，长生不老术。所以这些大家不要以为是小人之学问，是大人之学问，是当一个人达到了一个高度的时候，他对物质的欲望已经不在乎的时候，他寻求一个灵魂的升华，精神的解脱的人才在学的学问。这个是玄学的根本，玄学的根本，它是生命的密码。也就是说，它解决了一个生命如何能够健康，如何能够充满着光明，如何能够有了光明就有智慧，所以成了一个真智慧的圣者。所以古代就是要使人成为圣贤的教育，就是每一个人都要去做圣贤啊。圣就是超凡，已经不入俗了啊，超凡脱俗了啊，不是在吃什么喝什么玩什么啊，甚至是说去找死的学问。今天你们看很多学问是让你们去找死的，说你明明电池就那么点儿，然后拼命的一直啊冲啊冲啊，我是亿万富翁，我是亿万富翁，哎，放电放电，哎，久而久之这样放电，你又不懂得充电，你不是找死吗？不是我在说，是真的你在找死，这叫耗损嘛。所以我们人有两个状态，一个是耗损结构，一个是什么凝聚态结构。说懂得玄学的人都是什么？人能常清净天地洗劫归啊！啊，这是你们现在咱们在新加坡已经没有饿死的人了，这是你们已经达到富裕水平了。说富要学什么？学富学武，学功夫，富了还去学文，你又不差那点钱，干嘛贪污？开玩笑，我们以前是这样的，叫鲤鱼跳龙门。你如果考状元了，哇，当了官了啊，你什么都有了啊，有人开始巴结你，有人送钱，有人送什么，什么都有了。中国现在也是这样，所以习近平急了，开始反腐啊，所以一出来一个都是什么几千亿、几百万、几千万，太吓人了啊。所以说大家要知道，我们不是这样的人，我们是在物业基本达到一个满足需求的水平的时候，我们开始求自己生命之实相，这就是玄学，是大雅之堂的学问，是精神升华、灵魂升华的学问，不是说算算命，不是看看风水，不是简单的一个啊命理啊，不是。他说：“老师，你刚才又说是一五星象山啊，今天把玄学的方向搞错了。”搞成什么？搞成为你满足你物质的欲望去服务的学问，这是错的，方向就是错的。
玄学的核心，一古先象山无大树，在于使你的生命得以延续，能够获得永生，让你的生命光永远的光明的一个学问，是对物质的一种超越。那么这五大类技术它的妙用在哪里呢？就是刚才我们讲的 ATC 之点滴推字，然后我们这个光为什么科学家看不到，我们最后才发现原来它是暗物质的生命光，叫光，它是一种什么物质光。那么还有一种光是不耀眼的，叫光而不耀，光而不耀。那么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佛陀在他的经中说我们的佛性之光，说佛性之光它怎么形容？叫活泼泼。首先它不死，它叫活着的，活着的生命光，就是活泼泼。然后它成圆相，就是活泼泼圆泼泼。然后下一步是光灼灼，光灼灼就是它会放出一种光，但是这种光后面它特别强调光而不要，所以是为什么今天科学家在基因中不能找到这个极光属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是生命光，生命光，所以它不能够制作出来。也就是说今天我们的科学仪器对暗物质、反暗物质、反物质根本不能侦测，它只能测出这种物象光。生命光虽然是光子，但是它不被我们的仪器所侦测，它是属于暗物质光学。那么大家要重视生命光的获得，因为我们人都是一个活体，人死跟活着只有一个区别，就是你身体里的电池用光了没有。如果你的生命能，你的生命光用光了，你就是一个死机的人，当机了，手机开不了机了，为什么？没电。所以你给它充电，人又活过来。所以是你们知道救那个心脏剧停的人要用什么电击电击器，当啪当啪，然后让他的心脏赶紧什么跳动起来，一跳动起来光进去了，神经就活了。如果说他心脏不跳起来，光进去人就救不活，因为什么？他把光都散走了，不能再制造光。所以大家要知道这个光而不要的是生命光，所以是我们在西方科学界呢得不到答案。为什么？他们2013年才告诉我了，它不能侦测，很客观，它存在不能侦测。那么我们修学的过程中，一定要利用这样的一些科学的技术方法，使自己的从父亲、母亲承传来的基因中的所有的链条放光，所有的链条就对接放光。那么为什么在我们的这个人身体里面它也是有 ATCG 的连接，但是它不健康呢？如果是产生三个连续三个的，比方说是 T 这是 A 不放光，中间有 A 子，这个三个就结成了一个密码，这个就叫癌细胞密码。为什么它是黑子？三生万物，它是黑子，所以是这三个连接在一块儿就形成一个黑洞。你们知道宇宙中有一种属性是黑洞啊？当黑洞诞生了之后会产生什么问题呢？这是宇宙中的黑洞，宇宙中的黑洞一旦形成之后，周围所有的光都会被这个黑洞怎么样吞掉，所以说你的生命光大量的耗电，然后没电了，有多少电都被那个癌细胞吃掉了，有多少光都被它吃掉了，然后生命急剧的什么健康急剧的滑坡，然后人很快不行，说癌症一旦的到了四期以后很危险。为什么？它如果你不能够把它的基因中的黑子进行大量的释放，然后它面临的就是有多少补多少能量都会被它的癌细胞吞噬掉，就是形成了黑洞，断了。本来它是连接的，现在是断，但是它有的是没有断，还在连接一块，但是它中间的黑子有什么绝缘作用？绝缘懂不懂？就是虽然有阴跟阳的
电电线，但是中间搞一个结缘胶柱，它不能够什么导电，对不对？啊，是把那个结缘胶柱一弄，咔嚓，它两个碰一块儿导电，啊，这个就是绝缘的道理。所以这个 A 字有绝缘的作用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要清明相应？为什么要修行？修行过程中为什么我们要悔过迁善知错？就是最大的罪，再大的罪也顶不过你一句真心的忏悔。你只要真心的忏悔，你的那个业障就会消除。什么原理？啊，还有诵地藏经等等的很多诵经方法，法会仪式，梁王宝忏，那么它都是目的是帮助你清净消业。那么在我们的基督教系统中叫什么？叫祷告，真诚的向你的上帝去祷告。啊，那通过祷告法来进行心灵教育，啊，忏悔。可是所有的宗教仪式都有一个清音消业的过程，就是要把我们基因中的东西进行一次克服的一次，不是迷信。那记住，我们这个真正的修学的体系要走入科学体系，一定破除所有的迷信。无论是你迷而信或者迷而不信，这两种迷信我上堂课讲了，都要把它破除掉，走一个科学的道路。就是我为什么要去做这个科仪，我为什么要参与这个诵经，我为什么要祷告，我为什么要忏悔。实际上很简单，老子说了一句话叫何大愿必有什么余愿，就是我们一生在这个社会上，你跟多少人结了怨恨，那个叫恨难平啊，恨难平。所以我们在这个课程中啊，在我们的这个经历过程中，很多这种故事，